保里鎮福利社区化小基金计划推动的过程，一直将社区建设列为重要的推动项目。今年特别邀请专家学者，针对社区营造的议题，提供专业的经验和分析，希望借由专家的指导，让社区会当伫咧凝聚共识的同时，也会当有效来推动社区营造的工作。我们在整个社区发展协会里面，有三种人力资源。由社区发展所遵守的法令依据开始，江苏详细介绍社区伫推动福利化社区的过程，必须要注意的事项，同时嘛说明各项会务、业务工作伫推动时必须注意的重点。我们主要是从他的业务、会务以及财务，更重要的是所谓的社区的需求，让我们的小鸡都能够回到他自己的一个社区里面，重新去看待他社区的状况，我们经常讲叫人文地产景的一个检视，那从里面找到社区居民真正的一个需求，从需求面来规划他们的一个社区发展里面应做的方案。保里鎮福利化社区小基金计划重点计划项目，社区干部共识营邀请专家指导社区干部如何对团结社区共识开始，正确有效推动社区发展工作。对小基金计划每一个社区来讲，帮助是非常大。志愿服务这方面有 很高的热忱，但是在于专业度方面，都很不足。那么借由这个培力计划呢，我们可以从中得到说对业务啊，对我们的会务还有我们的财务有更深的这个认识。社区培力共识营，让我们这个团队的社区能够更清楚地去了解他们社区所需要做的工作事项，以及要去遵循的法规，让我们社区能够比较有一个境界的一个程度，这样让我们社区能够蒸蒸日上。主办单位强调，目前福利化社区的推动，社区干部扮演非常重要角色。只有强化社区共识，让社区干部知影各项业务要如何推动，再当让社区发展更加正确、更加有效率。记者王兆成采访报道。